看嘛，我直播了啊，再看我直播。来，啊，耶，还差点走到半路上掉过来耶。啊，看一下啊，这位老板说的我炫打2个，嘿。这头炫跟他做2个，他要求炫做2个就炫做2个。明宵我们在那边 QQ 了，明宵在那边 QQ 去了摆摊了。为什么呢？这个摊位不属于我的，别个的，不属于是我的。他在放个主道上的，在那个卖肉啦，对面这边点儿卖肉啦，就超市过去。多少钱？10块。要不要辣椒酱？要不要辣椒酱？不要哈。哇！我要把我的面，我要把我的面先发一下。把面压起来，不让它太涨了，啊！对，不让它太涨得太狠了。我一般的面发泡了，我就跟谁到我就压了完，我都习惯了那种哈。把面压一压，意思不要它涨得心发得太泡了，太过了，晓得不？啊，顾客就是对头，对，征求顾客的意见。对呀，就是啦。小水姑娘，今天生意咋样？要得，要不要辣椒酱？要点嘛哈。好。江西姑娘，哎呦，我不晓得了，你来了。江西姑娘，今天生意咋样呢？今天生意好不？不行，买了20个饼菜。星期天你莫去的那个文化路那里。哎，星期六哦。今天是星期天，怎么会不行呢？星期天了。今天下雨的吧？星期天生意好不？我来头慢慢来哈。我这那个海椒酱，你要点海椒酱吗？少抹点嘛，来个抹来个不抹嘛。抹都抹。万一有人吃有人不吃，是娃娃的话他就吃，初中娃、5、6年级的娃、4年级的娃他都要吃辣了，4年级的娃都要吃辣了，吃个饼儿冲着饼儿，哎，开直播。那个努力，不是星期的下雨。哦，其实吃的人还是有啊，也还是可以嘛，管他。坚持。昨天四川雨下得大很，我们就是昨天晚上比了板落了1个晚上，早上就没了。谢谢用户3个，看我这边。早上就没有。早上我起床的5点半起床的时候下去东门大，后头我还是坚持去摆了，结果我今天摆还生意好，比平常生意好些。我们收摊都收了2、3道，收摊了又有人来吃饼儿。那我说你要吃的话，我们定住2、3分钟就可以了。他说要得，一定住2个，后头又接儿赶上的又来几个人，后头又收摊儿又来，都收了几次摊儿。结果那一赶忙了，可能也就是60、70块钱哈，70、80块钱的样子啊，对头哈。所以说，因为下雨，他来摆摊的人不多，他选择的就少一点点啊。我360克水呀，好像有点多样。360克水不多啊。你也还有个根据你的面，你看我那个面好多克，我给你看一下。其实面软一点点，饼儿压得开些哈，
因为是发面吃的比较松口，它也不干牙，也不干牙。